子娇、孟耿如登记结婚了，相差19岁，爱情长跑青年角哥甜蜜告白，谢谢你给我自信，谢谢你托付爱情。47岁的黄子佼和孟耿如相差19岁，爱情长跑迈入第7年，这回终于修成正果。小两口将于4月19日举办婚礼。黄子佼不止甜喊黄太太，更在 IG 写下告白长文，表示彼此相处起来永远不缺话题，就是想和对方走下去。2013起相恋，2018求婚后，2020的今晨，透过官方的手续，我们正式变夫妻，合法的陪伴彼此走向另一段旅程。在人心惶惶时期，我俩也难免焦虑，无论是工作严当，公司的节奏乱调，人算总不如天算，幸好我们有对方，眼前唯一笃定的就是和你走下去，双手握着不嫌累，坐着对看不尴尬，永远话题不缺乏，互相扶持与依靠，互相砥砺与进化，擦拭过往的尘埃，愿为彼此而闪亮。希望这小小喜讯带来的一股暖流能稍微抚慰人心。接着他也表示，几岁结婚生子从不是定律，最重要的是等到那个对的人出现。很多观众常提醒说，6年一般的我早该结婚生子了。我总想告诉他们，每个人机遇不同，或者是任务不一，有人勇青梅竹马，有人爱一波三折，但几岁就该成家，几岁就该生孩子，绝对不该是定律，还不如谨慎以对，等笃定确认的人，重点是白头偕老，永浴爱河非口号。外面世界不可控，先让自己变更好。我曾羡慕某些人，很早遇到对的人，成家育孩顺势走，但我清楚的知道，谈恋爱是一回事，心跳加速两回事，牵手过日子人选，太多勇敢挑战者都换来满身伤痕，而我多变又幼稚，直到活到40几，身心灵渐趋平衡，才敢往前走一步，不想失败的一步，祈愿唯一的一步，确定有把握经营，笃定有能力承担，认定有共识逻辑。感谢亲爱的耿如，你出现的有点晚，但真是我的福气，谢谢你包容体谅，谢谢你给我自信，谢谢你托付爱情，谢谢你无私相处，谢谢你激发乐活，谢谢你当我后盾，谢谢你做我家人，谢谢你愿嫁给我。过往现在或未来，我不可能是完美，但在每一个明天，我会为你在改变。前年3月的求婚，今天终于合法化，黄太太，我爱你。最后，角哥这么。